大家好，这是看你老师刚下班，马上就接到有人李医师的电话说，哎，老师要不要出来打个枪？没错，也就是老师上次跟李医师 Jeff 呢在靶场呢，他输了我$1,900，他心不甘情不愿的直接又打电话来问老师说，哎，老师我们再来比一下好不好？而且听说呢，他这礼拜哦真的是费尽了功夫，常常去靶场练习他的枪技，好像有比较厉害一点，所以他今天也信心满满的说，哎，老师我们出来打枪，那这一次再来赌一下，看可不可以再把我的$1,900赌回来。不过他这么嚣张的直接再一次的邀约老师来去跟他比一下枪技，我这一次就想说，要不然来玩大一点，对不对？我们都知道那个李医师有一台法拉利，对不对？今天老师要直接跟他赌他的法拉利，也就是说呢，我们不是把他法拉利直接引走过户，对不对？就是说直接看他敢不敢跟我赌，把他的法拉利给我开一个礼拜，对不对？既然要玩就玩大一点齁，我们现在就来去靶场再次的跟 Jeff 李医师比个上下，现在就跟着老师去靶场走吧。嘿嘿嘿，李医师，今天约我来靶场怎么样？啊 ，rematch man， rematch 对不对？再一次来对决，再次出来面对。这一次 rematch 的主题是什么？哦，上次把我输的要赢回来。你上次输多少钱？1,900是不是？1,900，对。我跟你讲，今天我有两个赌注跟你玩一下。如果说你打中了，我就给你钱，好不好？给你机会赢回去。但是今天如果我打中你设的目标，我有两个东西要跟你赌，看你敢不敢，好不好？第一个就是可以开你的法拉利一个礼拜，你敢不敢？好，来啊来啊，我有在练习啊，有在练习。我听说他最近有在练习哦。第二个就是免费看牙医一次，没问题啊，没问题，没问题。所以呢，我们今天呢就来玩一下，只要你打到我设的靶，你就是可以拿那些钱。但是如果今天我打到你设的靶，我就是除了可以开你的法拉利一个礼拜，要不然就是免费去看牙医一次，这样可以吗？可以，可以。没有，哎，免费看牙医一年好了啦。一年，这个太大过，太大过，没有，我自己都有保险，不一定这样子玩，然后一次啊，好不好？一次，可以。好，一样，我们这一次呢，也要透过我们亚当的赞助之下，来到危机赛干这边打枪，好不好？最后一天了，最后一天，亚当你要去哪里？回台湾呢？什么？你要回台湾？哦，抱一下，抱一下，抱一下。哇塞，我们亚当要回去了，不过呢。下次我们会做一个特辑，有关亚当呢要回台湾做什么事情，先跟大家卖个关子，好不好？好， okay. 那我们今天现在就去靶场 ，Let's go。好了，我们今天一样有非常多不一样的靶子哦，比如说像现在目前前面的这一张，好像是上次我们没有用过的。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今天还有什么样的靶子哦，这一张呢我们上次也用过，然后呢。这一张我们上次就没用过，哇塞，这一个颜色还蛮潮流的，超级潮的，对不对？荧光绿配上水蓝色，蛮正点的。等一下呢，我们就用这一张来比一下，好不好？好吧，看起来非常冷静，有点怕输的样子哦。哇，这一张我觉得是最好的，等一下我们就用这一张，我们用这一张来打好了，好不好？可以啊，可以。好，法拉利这一个，然后免费牙医。看诊一次，反正你今天的目标就是要把1,900赢回来了。没错，没错，对不对？好不好？要不然看起来像一脸不甘愿的样子。好了，我们现在就来打一下，我们先练习一下，好不好？不过呢，今天老师呢非常兴奋，因为为什么？上次来啊，我们要打到这一支枪，而且他这边有没有威兹塞干这边其实有非常多的款式的左轮枪，好帅气哦！哦 ，by the way， 我们这边有一个非常帅气的这一个有没有在现场工作的人员？ Hello. 他叫做什么？我是小。小赵 Sherman， 没错，我们亚当呢，现在呢不止只有亚当会讲中文，我们小赵也会讲中文，所以呢，未来如果来到我们这个 Eastside Gun 这边呢，想要打靶的话，可以来找我们小赵，非常推荐，他对这个枪的知识非常的丰富，所以呢，有任何的问题都可以来请教一下我们的小赵，好不好？小赵是不是可以跟我介绍一下，今天我刚刚借的这一支枪是什么？这把是 Luger， 然后它是 357 Magnum 的枪 ，OK， 对，所以它的后坐力会稍微大一点点，枪管稍微一般的 full size 略长一些，所以待会在打的时候可能要注意一下后坐力的控制。哦、对，但是我觉得老师你们应该是 OK 的。对对 对， 对、哦，没有没有，我上次呢问这个亚当说打左轮有什么样的技巧，他跟我说他怎么形容你知道吗？亚当说打下去的时候会有一股风这样直接迎着你过来。
我不知道真的还是假的，不过我非常兴奋，也很想尝试一下左轮枪的这一种感觉，好帅气哦！我们等一下要不要来俄罗斯轮盘？开玩笑，开玩笑，这个不行，真的是开玩笑，这绝对不能乱搞哦。可以对他，可以对着他俄罗斯轮盘，但是我们不能对真的，我们是该开玩笑的，好不好？开玩笑的啊，我们现在就来尝试一下，来，这是357的357，来，我们给观众看一下，这么长长的一颗，长的一颗哦。这打下去应该后坐力很强哦。我试一颗给你们。我们先让那个 Adam 试一下好了，好不好？装一颗进去以后，对，卡上去，嗯哼，在这里，然后你拉一下，这就是下一颗了。好，你就双手准备好，对，朝他的头按出去，瞄准，来 ，Holy shit！Holy shit！ 感受到，哇哦！我刚刚站在旁边，整个后坐力从我这边跑过来，不止那个音波，还有就是说他整个那一种爆发力直接迎着我过来，是不是？他对弹夹的时候，把他这样拉出来，往后面一推，全部就出来了，出来了。我们再次跟那个观众强调一下，其实这个左轮的枪哦，打下去弹壳是在里面，它不会自动跳出来的，不会，好不好？那一次可以装六颗，对不对？对，好，好啦，现在换老师了，那老师呢，基本上把它全部装满，好不好？直接满膛哦，来，靠，这个子弹好帅哦，我的妈呀！跟你讲，左轮这个枪，对不对？在每一个年轻小朋友的过去童年，都至少有打过一次。假的，假的，有没有？就是那种鞭炮式的那一种，有没有？不过呢，能打到真的，真的没几次。而且左轮这种后坐力就是超级强的哈。那现在老师呢，把它上膛哦。好，那我们现在靶子有点太近了，我们把它往……好，那现在呢，我们刚刚小赵还有 Adam 跟我和那个 Jeff 说的，就是说我们呢打左轮直接这边转下去。然后呢，这边的 trigger 也就是扳机呢，其实你看是不是压下去的时候，它离这个枪靶的地方非常的近。那刚刚我们小赵也说呢，其实这个非常非常的敏感，也就是说呢，轻轻按一下就马上会有反应。那这就是所谓的两个 stage 嘛，对不对？两个阶段哈。那现在老师呢，我现在打这个灰色的好了，好不好？我打灰色这边。那小赵，我们来换个位置。好 ，OK。好爽哦！再来一枪。有重头，有重头，第三枪。那原则上呢，刚刚我们这边按下去，它整个出来，然后呢，这边有一个推杆，我们直接就把它推出来，就这样子，好不好？好爽哦，真的好爽哦。好，那我们现在呢 ，Jeff 再试一次，好不好 ？OK， 好。小赵， hey. 我问你一件事情。哎呀，左轮如果我要买的话，有办法买到一只金的吗？金的吗？原厂可能没有，但是可以客制化。我们西雅图这边有人在客制，对不对？有客制化的枪匠。而且其实我朋友之前我就有看到他们拿金枪了。对，是专门有人在客制的。没错，没错，真的很帅。对。到时候老师买左轮的时候，我一定会把它弄成金色的。好，没问题。好帅哦！再帮老师 hook up 一下。好，感谢小赵，再次强调，如果来这个 Eastside Guns 啊 ，Wade Eastside Guns 这边呢，来找我们小赵好不好？除了会讲中文以外，枪又非常的懂，人又长得帅。没有，不敢。好了，不过呢，这是小赵的 IG， 如果想要问。他任何有关这个枪的方面的问题呢，可以去他的 IG 私讯他，好不好？好了，就这么一回事。来，等一下呢，我们也会透过 Adam 还有小赵的关系，我们会去试一下那个狙击枪，狙击枪，狙击枪，完全讲错，狙击。狙击枪，对，狙击枪，也就是我们所谓的 sniper， 对不对 ？sniper rifle， 我们等一下就会玩一下那个。好了，现在老师呢，第二次哦，玩这一支左轮。不过呢，我这次要尝试小赵刚刚推荐，就是说，因为我们刚刚是用 stage one， 对不对？对对对。就是说直接把膛上去，然后呢，轻轻一按，它就会射了哦。对。那原则上像小赵说的呢，如果呢要这样子的射击的话，就是说 stage one 的时候直接上膛再射会比较精准，因为就是说扳机的 movement 比较。短一点，比较少一点。连发，对，连发啊、哦。
好，好啦，小赵，刚刚我们呢，亚当跟我们推荐另外再玩一支左轮的枪械，好，那你 是可以跟我们介绍一下这一支是什么，大概介绍一下。哦、OK， 好，这个很像我们李医师刚刚说的，像那个西部牛仔演员。哦，Clint Eastwood 啊，对啊 ，Clint Eastwood， 没错，对，超酷的。那这一把呢，就是我们也是我们鲁格公司，鲁格军械公司所生产的，但是它比较不一样的是，它是 single action only， 所以什么是 single action only？ 就是这把枪呢，你如果单独只是把它扣扳机的话，它是不会激发的，它必须一定要把 hammer 往后放，所以就会像西部牛仔里面一样，就是你看过那种他们举枪啊，戴个帽子，然后嘣嘣嘣嘣嘣，对，那种枪械，对，所以它蛮特别的。其他更特别的地方是，你看哦，跟刚刚那一把鲁格不一样的地方是，它的 cylinder 不能拿出来，所以它只能卡在里面 rotate， 然后如果你要每一次打完的时候把弹壳弄出来的时候，你只能从这边拉一发出来，所以让它拉出来，这样要一个一个推出来，对，一个一个拉出来，对，没有错。好酷哦！好，那我们小赵是不是可以先帮我们，就是说示范一下这一支枪支要怎么打 ？OK 啊 ，OK， 没有问题。基本上很简单，就是我们打开这个 cylinder， 然后先确认一下，然后finger off the trigger first， 然后你看一下里面有没有确认枪膛是 empty 的，嗯，然后我们先放个一发。我们刚刚小赵说的这个 finger out of trigger， 也就是说呢，在枪没有在运作的当下，绝对不行把手指放进去扳机那边。其实我发现刚刚老师好像不知不觉就又再次犯这个错误，对不对？我觉得这个就是一个怎么讲，枪靶场的一个礼仪，再加上说靶场的一个安全重要的注意事项。那像老师呢，因为我们一般人的这种反射动作，手指拿着枪就是不知不觉会把手指放进去扳机，但是那是错误的。那我们小赵呢，刚刚有再次提醒老师，这是非常非常重要。对，谢谢老师刚才这样细心的讲解。所以好，我们现在看了一下，我们现在所有的枪膛枪室里面都已经塞满弹药了。 对，那就刚才说一次，这是点357麦格农子弹。好，那我们现在 close， 对，然后现在 OK， 那这把枪现在目前还不能激发，为什么？因为我们现在要先把 hammer 往后拉，像这样子的状况底下，它才可以做激发的一个运作。嗯哼，对。关于握枪的话，虎口、枪械、rear side、front side， 尽量成为一个直线。对，因为这样子的时候，你会比较好掌控它的后坐力。对，然后你的 support hand 一二三四去找相同对应的位置。然后关于左轮，它跟现代的枪械半自动手枪比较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它比较有限的你手指可以休息的地方，所以尽量放在不会干扰轮盘转动的区域。了解。对，所以这样子，然后把枪自然轻松的往外推，三点成一直线 ，point A、point B、point three， 然后等到你找到 side 的时候，这个时候就告诉你自己，你可以开枪了。然后你的 finger 到 trigger 里面，对，从这边移到里面，然后就开枪。好 ，OK 吗？好，就是这样。OK， 好啦，那现在换老师呢，来尝试这一支左轮哦。再一次哦。第一支枪我觉得好像拿得不太稳哎，跟相对于上一把左轮手枪，它的人体工学部分没有那么的明显。对，它比较复古，它的这个枪把比较短一点，对，比较复古风。我觉得它每次打那个枪好像会跳一下，对，好像要去把它抓住。对，好，我们再来试一次哦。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这一支好像打得比较准一点。好了，我们刚刚左轮打完了，现在小赵带了一支他自己的收藏，而且这一支收藏呢极品，非常的厉害，是不是可以给我们介绍一下今天玩这一支是什么？那这把枪呢，它就是位于佛罗里达州 Nice Arm Company， 对，那就是如果以中文来讲的话，应该是骑士军品。对，那他们这间公司非常出名跟知名的地方，就是他们的枪械的耐用度，所以Nice Armament 的东西呢，他们通常的 contract 跟合约都是卖给，例如说美国海军陆战队啊。那但是这一把枪呢 ，SR16， 它特别的地方是，这一把枪其实呢，它之前原先服役的单位是美国特勤局，所以美国特勤局的话就是 US Secret Service， 那他们就是那一群保护在美国总统川普旁边的那些人。对，是哦，所以他们都会用这种枪，然后例如说放在后车厢啊，或是大衣里面，然后如果有什么事情的话，他们可以马上拿出来，然后反应跟应变。对，所以这把枪的耐久度跟所有它的
能力展现都非常的好。那 Nice Armament 它比较特别的地方就是它的枪机的总成是他们自己专利产生，所以只有他们家的公司可以生产这个枪机。那他们家的枪机的特点就是在于它可以明显地减少特勤人员在进行射击时所产生的后坐力，所以后坐力越小，特勤人员就可以越有效的进行打击。所以就是说后坐力越小等于说精准度越高。对，如果以、对大部分大致上来讲是没有错的。是是是是是是，对对 对，好屌哦，真的好漂亮的一支枪哦。那我们是不是方便可以透露一下，这支枪如果要买一支起来它要多少钱？大概落在$4,000左右。所以由此可知我们小赵也是有钱人。不敢开玩笑，应该钱薪水都砸在上面了，直接砸在上面，对不对？对啊。然后$4,000，刚才跟就是也跟李医师谈到，$4,000是你有这个钱，但是你不一定买得到，因为全美国里面只有目前为止只有300把啊。对，所以它是其中的一把，就像限量球鞋一样。天哪、啊！所以这个东西就真的是完全限量的，对，没有再制造了，没有再制造了。Oh my god！ 对，谁会卖啊？它是 government contract。OK。对，所以那个当初释出的枪械就只有第一批就只有220把，然后后续又加80把，所以它是300其中一把。OK， 好，那今天非常幸运的可以透过我们小赵呢的机缘下，让我们来试一下这一支枪，真的是非常漂亮，不止外形非常漂亮，听起来好像也是非常高性能的一支枪啊。我们现在就请我们小赵来为我们示范一下打几颗子弹，好不好？来 ，OK， 我的天，我觉得我的灵魂从我的身体已经跳出了好几次，他每一次扣扳机，我的灵魂就这样跳出来。啊，现在就换我试一下小赵这一支极品中的极品，全球限量，只有300支。呼呼，好爽哦！不过我觉得这一支像那个我们上一次打的那几支，像 Mutant 那一支有没有？对 对, 對，它真的它的后坐力比较小一点，肩膀比较不会那么痛。对，300支哎！结果我们小赵突然来一支非常恐怖的枪，这是什么？介绍一下。Scar 是之前 SOCOM 就是美国北美特战司令部所刚好配备的一把枪械给我们所有的一线的特战人员。是。對对，所以它叫英文叫 SCAR， 对，它也同时在很多的游戏里面都有出现。都有这一支，对对，没有错，而且威力非常。哇靠！它所用的子弹呢，就是.308，又或是7.62×51北约所通用子弹。那这亚当现在拿的呢，是它9毫米配备的防卫性弹药。你可以看到它差距非常大，天哪！对，然后这个弹夹跟 iPhone 差不多大，比 iPhone 还大，不好意思。对，他就是这样子把它摆上去的。对对对。好，那我现在来试一下玩一下这一支好不好？那噪音超夸张的哦。也感谢呢，今天我们威伊塞干的招待。今天这真的是招待，因为这子弹非常的贵，对不对？好，我们现在就直接上膛。我操，这个上膛的声音超好听的。好爽哦！我跟你讲，一生当中如果可以打到一支这个 Scar 的话，你真的就是完全无遗憾哦，好帅的一支枪哦。现在呢，我们亚当借了我们一支狙击枪，哇，这一支枪呢，老师呢之前也很想玩，但是没有机会哦。那小赵呢，刚刚也为我们示范一下这一支枪要怎么运作。那因为呢，等一下我们就要跟李医师来比赛一下赌今天的这个赌局，对不对？所以呢，我们就当然要借一支这个狙击枪。那这个狙击枪呢，下面有一个脚架，可以将这个枪更稳定的撑住，好不好？不过呢，老师现在为你们示范一下这支枪要怎么打，好不好？来来来，操，神准的耶，帅，好准哦，很远呢。是啊，枪枪命中我要击发的这个目标耶。好啦，现在呢 ，Jeff， 我这边就直接就写 Ferrari， 好不好？可以啊。好，然后呢，这边就是 Free Dental， Dental Checkups， 好不好？好。那我们要几颗子弹？6颗好啊，6颗，六颗。好，我们现在来6颗，来。你死定了，我跟你讲。我不用用到6颗。可以吗？不用用。
掉六颗。中了，两颗都中了，只要两颗，两颗就可以吗？好，李医师，什么东西嘛？来来来来来，直接好不好？法拉利跟免费那个牙齿诊断全部一起来。哇！二还是非常的中间哎。嗯，刚刚一是因为哦，我们小赵跟亚当突然进来，我吓一跳。对啊，看一下看一下，自己打不准，但是就是很准，超准的。换你，好啦，我给他放水一下啦。每一个三四五六，只要打到就是1900，好不好？里面现在还有四颗子弹。嗯，那我再额外的给你两颗。好，我们现在来看李医师打的怎么样。来来来。现在看一下，验收一下，看有没有赢到任何一毛钱哦！来来来，我信心还不错，应该有中。真的吗？你看一下，哎呦，很有自信哦！哇，四个全中，全部都有中哎！四个全中哎！对啊，哇操，太屌了！所以等一下，我也有赢得你的法拉利。有这个免费诊断，1900×4吗？啊，1900×4吗？我们没有这样讲啊，你刚才也没有这样讲啊。给你开啊，没问题啊，直接给我开了。好，不要，哇塞，好了，我们李医师真的很大方啊。不过呢，在此也顺便宣传一下，如果呢在我们这个西雅图当地，对不对？讲中文的朋友们呢，想要看牙医，又要找一个会讲中文的牙医的话，记得去我们李医师的什么 Second and Vine Dental。Second and Vine Dental 在老师影片下面的叙述栏也会有他的这个地址跟连结哦。好啦。亚当，真的再次感谢你刚刚帮我们，就是拿这些枪啊。不过原则上呢，我们刚刚一开始就是先从这些左轮，对不对？左轮真的是很帅气，而且打起来真的很有感觉的一个枪。到时候我也会买一支哦。不过呢，老师下次会想要试一下这一支短的黑色，你是不是可以拿出来给我们看一下？可以啊。你看他们拿枪出来之前都必须要检查一下，看有没有子弹。它的子弹非常大颗，打下去后坐力非常大。我觉得这可能后坐力超强的，对不对？超漂亮的一支枪，你看哇。哇靠，这个我下次真的很想打，就可以再跟我们观众介绍一下这一个枪店里面有什么样子的枪支可以借。对啊，所以我们这个枪店你看到的枪全部都是租的，像这边我们有很经典的1911可以租哦，这就是以前港剧店里面大家都用的，而且很多人想要看这个，或是左轮，然后手枪那些我们都有。对，更好玩的是今天很多人就想看那狙击枪后面，哎，我们来去看一下。呀呀，这样如果你要玩狙击枪的话，我们这边也有。哇，这一支超准的，我刚刚射过，真的很爽。AK47，这里有三把，三把 AK47，不一样的款式啊，可是都是 AK。但是我必须要警告一下 ，AK47是一个非常直接的一支枪，很猛，非常 hardcore， 对不对？很直接。然后有玩过吃鸡的朋友都知道 PUBG 这支叫 Mutant， 对，我们上次有在影片里射过这一支，游戏里面有这一把，然后 AR15 就在这里面，这里面全部都 AR， by what？ 哇塞！好屌，而且这个都是全部可以出租的，对不对？全部都可以。对，那我们再次提醒一下，来这边玩枪必须要怎么样子？你要带你的 ID。对。就是美国给你的 ID 就可以来，或者是护照啦，护照也可以。对对对，然后呢，打枪之前一定就是要签一个类似安全注意书，对对对，非常的重要。然后再来就是说，玩枪之前最好是看一下 YouTube， 对不对？看一下我们的 YouTube， 就是有关这个拿枪的一些礼仪到底要怎么做。好啦，再次感谢我们的亚当哈，再次强调你们以后如果要来这个枪店这个靶场打枪的话，他已经不在了啊，只说到今天而已。对，只说到今天，今天影片就到此为止，拜拜。